晚安，各位观众，欢迎在美国总统大选日收看 Focus 全球新闻。川普跨过了270张当选的选举人票门槛，那么我们看到的呢，是他以277张选举人票领先胜过了贺锦丽的226张。目前呢，已经有美国的新闻网，他也自己呢出来发布了胜选演说，他当选美国总统。川普回国，美国大变天。选前他两度扬言要跟台湾收保护费。川普这次不止赢回了白宫，同时呢，美国参众两院的选举结果，众院依旧是共和党多数，而参院变天，那么也使得呢，川普这一次的执政成为彻彻底底的完全执政，对全世界都带来了不可预测的变化。今天我们现场邀请到3位来宾，跟我们从现在开始2个小时一起来关注白宫新主人对于台湾、对于全世界所带来新的冲击。首先为您介绍的是政大外交系的教授黄奎博黄老师，欢迎您。主持人、观众朋友，大家好。再为您介绍的是德州州立大学政治系的副教授翁吕中翁老师，欢迎您。主持人、观众朋友，大家好。好，再为您介绍的是淡大战略所教授，也是战略所的所长李大中李老师，欢迎您。主持人好，大家平安。好，我们看的是共和党的总统候选人川普，他在美东时间凌晨2点半，也就是台湾时间今天下午3点半中现身了佛州共和党的大本营。即使已经到凌晨了，现场川粉满满，他出来登台宣布当选。他除了感谢妻子梅兰妮亚，川普形容他的副手40岁的范斯是他最好的选择。最后他也不忘感谢选前替他出钱又出力的特斯拉 CEO 马斯克。那么至于在这个当选演讲里面，他揭露了多少重新执政的美国愿景，我们一起来听听看。This was a movement like nobody's ever seen before. And frankly, this was, I believe, the greatest political movement of all time. There's never been anything like this in this country, and maybe beyond. And now it's going to reach a new level of importance because we're going to help our country heal. We're going to help our country heal. We have a country that needs help very badly. We're going to fix our borders. We're going to fix everything about our country. And we made history for a reason tonight, and the reason is going to be just that. We overcame obstacles that nobody thought possible, and it is now clear that we've achieved the most incredible political thing. So I want to thank the American people for the extraordinary honor of being elected your 47th president and your 45th president. And every citizen, I will fight for you, for your family, and your future. Every single day, I will be fighting for you, and with every breath in my body, I will not rest until we have delivered the strong, safe, and prosperous America that our children deserve and that you deserve. This will truly be the golden age of America. 在这次的选情里面，其实我们看到红蓝州的分布，可以发现传统的红蓝州在川普跟贺锦丽是稳稳的都夺下了，但是最大的关键7大摇摆州里面，到目前为止，那么如果我们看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CNN 目前的各州计票的话，在他的出口民调里面，7大摇摆州呢，是他有4州由川普夺去，还有3州未定，而这3州呢，分别是密西根州、内华达州和亚利桑那州。但是即使把这3州的32张选举人票，万一这个全部都归给贺锦丽了，对贺锦丽现在落后落选的这个情势是没有任何的帮助的。这2024年美国总统大选往右倾，几乎我们每一州共和党总统候选人川普的得票都比4年前对手民主党候选人贺锦丽胜选必拿的要来得好，包括了摇摆州的宾州、密西根州和威斯康星州，川普在普选票里面通通领先。川普也成功翻转了4年前红州输掉的乔治亚，另外呢，他守住了遭到飓风重创的北卡罗来纳州。贺锦丽原本非常寄望的都会区和都会区周边的郊区，他得到的普选票表现都不如4年前的拜登。3年前的国会暴动对于选民来说好像是
过眼云烟。在历经了高通膨还有边境移民对于社会秩序的冲击下，美国人民用选票决定了他们要的未来，也决定了世界现在不可测的新走向。不绝于耳的欢呼声，78岁的美国前总统川普在美东时间凌晨2点半左右现身佛州会展中心，正式宣告重返白宫，将成为美国第47任总统。We're going to fix our borders. We're going to fix everything about our country. And we made history for a reason tonight, and the reason is going to be just that.2024美国总统大选无疑是前所未见，深具历史性的意义。川普是130多年来首位回国的总统，也是唯一一位被2次弹劾的总统，以及第一位被刑事定罪的前总统。但他依然击败可能成为美国第一位女总统60岁的现任副总统贺锦丽。川普从一开始就横扫嫌开票偏共和党的红州，之后也持续在多个摇摆州领先。台北时间中午左右，率先抢下16张选举人票的北卡罗来纳。CNN has a major projection. CNN projects that Donald Trump will win the state of North Carolina. This is the first of 7 battleground states that we're keeping an eye on.让川普阵营更为之振奋的，就是在选前地方大爆封关民调，反遭贺锦丽超前的红州爱荷华，开票97%，川普以56%力压贺锦丽的42%。而原本偏蓝的维吉尼亚，开票初期川普也一度反超，最后贺锦丽以22万票之差守住。之后，川普再抢下2020年输给现任总统拜登11000多票的乔治亚，断了贺锦丽阳光地带的获胜路径。Yeah, I voted for Trump. He's a businessman, and he's a little dirty, a little rough around the edges, and I think that's what we need right now to kind of, you know, shave off some of the corruption. 而4年前拜登胜选的关键蓝墙——宾州、密西根和威斯康星，这回全遭川普攻克。贺锦丽要打选举人票过半的270门槛已无望。被誉为重中之重的宾州，在开票96%，川普以50.8%赢过贺锦丽的48.1%，领先17万票之多。根据出口民调，传统多支持民主党的拉丁美洲裔以及对物价感受特别深的低收入户，这回多转而支持川普。川普获45%拉美裔相挺，虽然低于贺锦丽的53%，但比2020年上升13个百分点。Amid this feeling of economic unhappiness, AP Vocast finds that voters really wanted to see change. About 8 in 10 voters.said that they wanted to see substantial change or complete and total upheaval in how the country is run. 分析指出，今晚的选举夜更像2016年川普当选那一年，而非2020。从乔治亚州郊区到宾州乡村，川普几乎在每一州都比4年前拿下更多票。贺锦丽一路苦追，尽管后来赢得西岸的兰州票仓、加州、华盛顿和奥勒冈，但大势已去。川普在贺锦丽几乎必赢的蓝墙3州持续超前，且拿下北卡，翻转乔治亚，奠定他胜选之路。TVBS新闻综合报道。而这个完全的胜利是因为参众两院现在都归共和党。这次大选的结果，参议院确定变天，共和党先取得了51席过半，就夺回了参院的控制权。而川普的选情升温带动了共和党议员的选举，西维吉尼亚和俄亥俄州由蓝翻红。俄亥俄州的政治新人、汽车经销商莫雷诺击败了寻求连任的民主党对手，而共和党现任的西维吉尼亚州州长贾斯提斯也轻取对手。众议院的选举开票还在进行，共和党先过200席次暂时领先了。美国2024年大选结果，参议院确定变天，共和党率先取得51席过半，4年后夺回参议院控制权。今年参议院改选34席，目前100席当中，民主党和无党籍盟友共51席微幅领先，共和党则握有49席，只需赢2席就能过半。共和党在总统候选人川普选情升温带动下，在参议员的选战中，西维吉尼亚和俄亥俄州由蓝翻。
翻红，成功夺回参议院。俄亥俄州民主党参议员布朗挑战第四任期，共和党派出政治新人前汽车经销商莫雷诺出马挑战。选前民调一直落后的他，投票结果却大翻转，获得超过五成选票，击败对手布朗，也终结了俄亥俄州仅剩的民主党公职。俄亥俄州成为彻底的红州。And to the people out there in Ohio who didn't vote for me, just know that I will always advocate for you. I will always have your back, and I will work for the next 6 years to win you over. Because my responsibility is to the entirety of Ohio.西维吉尼亚州议员席次原为无党籍曼青担任，现任西维吉尼亚州州长贾斯提斯出马挑战，轻取民主党对手。Republicans have won the Senate, flipping control of the chamber from Democrats for the first time since 2021. This year, it was a fierce competition for a Senate majority, and it came down to just a handful of seats.有台抗中的德州参议员克鲁兹寻求三连任，这次惊险过关。众议院选举开票仍在进行，共和党先过200席次领先。确定当选的众议员当中，民主党德拉瓦州当选人麦布莱德是美国国会首位公开跨性别议员。And in Congress, I'd continue to focus on empowering workers and bringing down costs facing families. The first bill that I'll be adding my name to is the PRO Act, which would restore and enhance protections for workers in this nation to unionize, to guarantee that they have a strong worker voice at the table. 共和党籍众议院议长强生这次也惊险保住席次。这次大选也要选出11个州的州长，选举结果出炉，共和党取得8州，民主党3州，竞争最激烈的。北卡罗来纳州最后由民主党北卡罗来纳州检察长史坦胜出。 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大家都在问贺锦丽为什么会输掉19张选举人票的宾州。现在我们在画面里面您看到的呢，就是宾州这个选区。在原来大家认为贺锦丽如果拿到都会区的话，应该对于宾州来说他吃了定心丸。那我们看到这里面有两个蓝色往下的区块的都是都会区啊，一个是他最后造势的费城，另外一个呢比较靠左边的，甚至是川普最后选举之夜造势的匹兹堡啊。但是其他的地方呢，全面都是川普所拿到的红色的选票。我们请翁吕中老师来为我们分析。是的，大家都在问哦，关键的摇摆州宾州这么重要，19张选举人票到底怎么输的？我们其实看一看，这刚刚念华主播讲到的所谓的城市的选票，照理来说，城市的选票确实是应该属于民主党的。可是如果比较今年贺锦丽在费城这个大的票仓得到的52万票，跟上次2020年拜登在这里得到的60万票相比，就足足差了8万票。而川普在这个地方连续2届的选票，事实上今年还成长了4000多票，所以看得出来贺锦丽在这里并没有拿到太好的成绩。另外呢，在匹兹堡这个大城市也应该是大票仓，问题是匹兹堡是钢铁工业的重镇。如果大家记得的话，在选战的过程当中，日本钢铁收购美国钢铁这件事情也确实让民主党在钢铁工会当中本来应该掌握的选票流失了不少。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民主党在城市没有拿到足够的选票，然后在所谓的乡村地方本来就是属于比较保守的所谓的共和党的选票，那当然这一来一往之间差距就大了。再者，在宾州还有一些特定的板块也在过去的民主党的选举当中有帮助到民主党，但这一次都流失了。包括了什么板块呢？包括了在宾州的部分，其实有40万的所谓的犹太裔，也就是比较支持以色列的政策的。可是在今年呢，在以色列的问题上面，这40万的犹太裔看来也没有支持所谓的民主党。那但还有另外一个关注的板块在于所谓的油页岩，也就是这个油页岩的工会，这个部分也有大概30-40万的选票。这个部分当然也是比较在这一次呢，也是全力的来支持共和党。从这种板块的讨论，再加上城镇当中的选票并没有灌注到传统的民主党，这也导致了贺锦丽在关键的宾州这19张选举人团票呢没有成功的拿下。那当然这也影响了大选。是，而且我们看一下在宾州的普选票里面，川普呢是赢得非常漂亮。目前数字显示，川
普在普选票里面的占比是59.9%，他拿到将近六成，可以符合这一个红通通的画面。而贺锦丽在宾州拿到的是37%啊，37.1%。我想请教的是李所长，刚刚我们看到了在凌晨出来发表的第一场胜选演说，我们要怎么样从这个胜选演说里面看到川普他的未来，他以什么样的一个态度？因为里面我们还看不到太多的国政愿景，他只提到一个，我觉得跟选举前他的主张比较接近的是 fix the border， 所以这个会不会是他控制边境、管理边境？这是他胜选里面赢得民心一个很重要的核心。你怎么看他的胜选演说？我觉得没错哈，因为这一次贺锦丽会输的原因，我觉得就是因为川普团队的竞选策略他直指目前执政的拜登政府的两大要害，第一个是经济表现，老百姓最有感。因为物价上升，无论你说这个数字多好看，老百姓没有这种感觉。第二个就是非法移民，非法移民不只是凝聚了川普的支持者，也包括部分的一些独立选民都很有感。所以我觉得这一次他的演说里面第一个是我觉得是两样情。回想一下2020的选举，他当时是怎么样都不认输的，他要打官司，他要诉求说都是被坐票选举被偷走，但这是很顺利。非常利落的就带出他的胜选演说。那第二个是他的演说里面提到一些愿景了，比如说黄金世代的来临。嗯，我觉得很重要的点说，大家不要忘记，就是他说他会兑现所有的竞选承诺。这一点大家不要小看川普，因为上一次他在2016胜选之后，很多时候的竞选议员都觉得说应该是只是讲讲，都在兑现。从这个强化美墨高墙，退出 TPP， 退出巴黎这个气候协定，不要再搞所谓伊朗核子协议，要不要再去做所谓的这个美中美俄之间的这个长城飞弹条约，他都照做，甚至最后退出所谓的 WHO。 我觉得第三点，他当然演说里面是感谢很多人啊，包括一些他的战友凡斯，也包括所谓的这个马斯克，他也归功于是他的运动的成功啊，让美国 MEGA 的这个运动。最后我觉得就是这个演说我觉得并不是这么关键，因为他比较看他很轻松，他应该没有对的很严格的演讲稿，他是在跟他的这个选民民众博感情，也说我们要选后要团结国家，所以最真正关键是在明年1月20日的就职演说，那个会是个关键。我不禁让我想到他第一次胜选的时候，在2017年1月20日的演说，很多当时候的一些史学家说那是他最短史上最短的就职演说，而且里面有一句话我到现在都记忆犹新。他在诉求美国的选民民众，他说多少年来美国在出动大军在维护全世界的安全跟我们盟邦安全，但是我们自己的安全呢，边际的安全呢，有谁在顾呢？所以他的这些理念是从一而终，从2006打到现在，到现在胜选，我觉得是未来他4年任内一样是他的重点。好，所以说按照李所长这样的一个说法，我们请黄奎博老师来分析民主党为什么输到全盘皆输。或许可以理解，就是是不是川普他在最后造势之夜引用了雷根竞选的那个名言，你觉得你现在过得比4年前更好吗？是不是这一句话呢，有很多选民的答案都是不。他这次全盘皆输，包括白宫参院众院全归共和党一统。开票状况里面，川普在乔治亚州、宾州、密西根州、亚利桑那、威斯康星州的开票全面领先贺锦丽。宾州的选情里面，是我们从早上黄老师我们一起开票的看开票的时候，宾州就是一度贺锦丽一次占上风，后来很快又被川普超前，所以全盘皆输的，您的分析还有什么？谢谢。其实我还是要从一个大环境来看，就是最近这几年各国西方民主的这些执政党都比较不占优势因为选民这个求新求变的心态感觉是很明显的。但是呢，如果我们把它再往下看，看到美国自己国内政治这个层次的话，我觉得民主党他现在主要的一个大问题就是说刚才主持人讲的经济，因为川普那句话打动多少人我觉得现在很难去研判，可是呢，我们不管是看哪一个民调，甚至我们自己亲自到美国去生活，更不用讲说像翁教授就生活在美国，美国的生活费真的，美国生活真的越来越不容易，然后呢，他的通膨还有他的房价等等的都，当然房价不是每个地方它其实造成了很多的这个人民的困扰或者是他的不满，那这最后
概括承受，就是不管你拜登执政或者未来你贺锦丽怎么样，但就是你民主党这四年让我们很明显的恶化的。选民或许没有想到那个是疫情之后的一个结果，也没有想到可能是从拜登开始加关税然后一路带来的结果，但选民就是这样想。那另外呢，我觉得在移民边境开放的问题也是很明显，就是美国其实大部分是不喜欢这些特别是非法移民进来美国找工作的，因为美国非法移民虽然说它补充了一些建筑还有像一些服务业甚至一些医疗照顾的这些劳力市场，可是呢它就把一些美国中学学历以下高中学历以下的选民啊，他的工作机会就抢走，因为非法移民可以用更低的薪水。所以我觉得很多的因素加起来了，总之就是民主党他在很多的这些因素加加减减之后讨不到便宜，那最后当然还有包括选举人个人的魅力，川普他有他的魅力，贺锦丽有他的魅力，可是呢我觉得贺锦丽他的这个整个表现出来的形象太短了，然后大家对他印象真的不深，这个副总统怎么一下变成总统候选人了，也因此也造成了一些这个选民这个黏着度的不容易维持下去。好，刚刚我们提到了这个经济问题，我们看一下在美国总统大选的开票日这一天全球股市的反应，这个大选的结果影响全球动向，特别是金融市场。台北时间周三随着川普领先到胜选，那么亚太的股市呢是呈现不一样的情况，护国神山台积电强势领涨，台股跟着走强，收盘大涨110点。日股呢，是因为日元贬值，加深了日本出口类股的买气，所以日经指数呢，中场净扬了2.6%。南韩和香港受到川普关税政策以及其他抗中的影响，呈现的是下跌的姿态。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亚洲股汇市。美国大选投开票，海内外金融市场周三一早开市后逐渐变成川普当选的样子。首先是台股，川普表示当选后要向台湾收取协防保护费，市场担忧波及台积电，没想到 TSMC 体质坚强，不但逆势上涨甚至收红，台股也跟着走强，加上聪明钱回头，收盘升111.59点，报23,217.38点。東京外国為替市場では、午前中からドルを買う動きが加速し、円相場はおよそ3ヶ月ぶりとなる1ドル154円台まで円安ドル高が進みました。日本也呈现川普胜选姿态，随着红通通的开票过程，外汇市场认为川普的经济政策可能阻碍联准会利率正常化，使降息幅度不如预期，刺激市场买进美元，导致日元下挫三个月来新低价，对美元从151贬到154。東京株式市場でも買い注文が増え、午後の取引が始まると日経平均株価一時1100円を超える値上がりとなりました。日本股市部分，日元汇价走软，对出口股带来提振。日经225指数周三开高走高，盘中一度大涨超过1100点，中场上涨1005.77点，报39,480.67点，是近三周以来高点。周三午后，川普票数确定跨过当选门槛，南韩综合股价指数由晴转阴，午盘从微涨改为大跌，钢铁与化学类股沦为两大卖压中心，中场跌13.37点，收2563.51点。We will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而这句话更是吓得香港股市一路狂泻，市场害怕川普对中采取强硬措施，港股因此备受压力，三大指数开低走低，恒生指数最惨，盘中重挫645点，最后收20538.38点，跌幅达2.23%。不过美选开票当日，亚股整体偏向观望态度，市场分析尘埃落定后才能够陆续看到清楚的部署。TVBS新闻综合报道。好，也许有的观众会看不懂
是大家原来都预想川普当选对于美金是必然会有上扬的走势吗？因为美股周二投票日就收涨，所以它一开始激励雅股，今天呢一开始纷纷收红。我们看到报道当中，台积电呢股价涨10元，收1060元，涨幅有0.95%。那么为什么投资人不只是台股，好像看起来反应是看好川普当选的？请教一下翁吕中老师。是的，其实投资跟投票是两件事情，两种不同的心态。投资考虑的是这个国家这个整个的经济的发展有没有可能符合期待的往上窜升。川普一直在强调的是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基本上呢，川普可能在外国的眼中会是比较自私的，会是用自己的综合国力迫使别的国家在贸易或者是在交往上面让美国得到更多的利益。所以我们说，如果以美国非常自私的角度来看，美国的投资人、美国的富豪、富商巨贾为什么会押宝川普，认为川普会带来经济的成长，甚至在投票之前大举的投资川普，给予很多的政治现金，某种程度就是因为从投资的角度，也许川普的政治的立场或者是政治的政策会很自私，可是偏偏自私代表的是美国的经济可能会看好。那至于说亚洲的股市呢，我们可以看到，因为跟美国之间的关系，只要是跟美国可能是有对立关系的，像是中国大陆的股市或者是香港股市会有担心，可是像是台湾，可能很多人会觉得不少的台资企业在美国有投资，所以美国的经济看好，当然台股可能也会有连带的心理影响，觉得川普当选也许是一件好事。好，贺锦丽呢，在选票开出大势抵定之后，始终没有露面，但是他的竞选阵营交代，贺锦丽将会在美国投票日的第二天才要发表演说。他今天有短暂露面，就是在他投票的时候。广告之后，我们继续来看。欢迎回来，一起 focus 美国大选开票到现在。川普呢已经以277张选举人票过了当选的270张的选举人票的门槛，他也出来宣布了胜选。而美国在总统大选投开票的同时，有3000多个从中美洲的移民军持续跟着大篷车不断地朝美国边境挺进。他们特别选在投开票这一天特别的聚集，赶着到边境，因为如果川普当选的话，入主白宫恐怕会断了所有边境移民挤进美国的求生路。而同样位在边境地区的墨西哥总统薛恩鲍姆重申，不管选举如何，他跟美国都会保持良好的关系，要把大批移民的生杀大权交在下任白宫新主人的手上，墨西哥就不处理了。背起大包小包，戴上帽子，撑起伞，大批中南美洲国家民众顶着艳阳，携家带眷，跟着移民大篷车浩浩荡荡前往美国。Estamos saliendo de Tapachula porque de verdad sabemos que la frontera sur se está poniendo lo que es un poco más peligroso y a motivo de eso a que no tenemos seguridad。时值美选开票日，3000多名拉美移民军从墨西哥南部出发，齐齐朝着美国方向前进，手中高举着“别再让移民流血”等标语，声声呼唤，为的是给自己和家人搏一个活下去的机会。Pues hemos decidido emigrar, como le digo yo, porque en nuestro país pues no hay trabajo, no hay solución。数以万计的移民若想通过墨西哥前往美国寻求庇护，塔帕丘拉是必经之路，但因为当地是黑帮等犯罪组织主要活动聚集地，是全墨西哥治安最差的城市之一，弱势的移民容易遭到针对。Lo mismo que tuvimos amenazas de muerte y peligra nuestra vida, por eso fue que salimos, dejamos todo.Venimos huyendo no es por un sueño americano, sino que más bien para resguardar nuestra vida。大多数移民选择冒险闯关，因为他们很怕川普当选会再次关上大门，把住在边境等待移民的民众遣返母国。那是una deportación masiva, o sea, deportar a gente que está dentro de Estados Unidos, como también que quiere quitar la aplicación de CBP One. Entonces, al hacer eso, pues sí nos da miedo a más que nada。然而看着大批来自委内瑞拉、洪都拉斯等国的移民在美选期间涌往边境，墨西哥总统薛恩鲍姆却只强调他领导的政府为减少移民付出大量努力，希望施政成绩被看到。De diciembre del 2023 a octubre
al cierre de octubre hay una disminución del 75% de migrantes que llegan a la frontera norte. 川普日前在北卡集会上曾表态，墨西哥政府若不采取措施加强管制边境，将对所有来自墨国的商品征收25%的关税。雪恩鲍姆这才放低姿态，承诺无论选举结果如何，美墨两国都会保持友好关系。 Estoy diciendo que es muy importante que en el momento en que se determine quién es el ganador o ganadora, en ese momento tiene que haber reuniones, información de alto nivel para que se conozca lo que se ha hecho en México, tanto en términos del combate al narcotráfico, de evitar que llegue fentanilo a los Estados Unidos. 川普重返白宫，成千上万移民的命运究竟会如何？恐怕更加坎坷。 TVBS 新闻综合报道。 贺锦丽在哪里呢？她说在美选投开票日的隔天，她将会出来发表演说。那应该是在台湾时间，星期三的晚上到凌晨了。在投票日当天，其实贺锦丽呢有现身的，因为呢她要投票。贺锦丽呢是回到美国首府华盛顿，这一天她行程满档，她访问了母校霍华德大学，她也到民主党总部感谢支持者跟志工。那时候。 欢迎的场面非常热烈，但是后来随着开票的进程一直推进，在霍华德大学，贺锦丽在那边看票，据说呢现场很快就变得非常安静，而且气氛显得比较萧条。 华府民主党总部，贺锦丽一现身，全场爆发欢呼声。她本人也透过手机与选民对话。You did, thank you. Reminding them of the power of their vote, their voice. This is just the best. And I just thank you all so very much. That after that, she'll be going to an intimate family dinner, something that she calls a tradition, before heading to her alma mater, Howard University. It's something that she's hoping to call a full circle moment as she watches those election results roll in throughout the evening. 谢恩透露贺锦丽投票日行程，另外她也在投票前选在关键摇摆州宾州接受电台访问。But we should be always invested in American workers, American industry, American families. So I thank the people of Pittsburgh for always being so welcoming and for their leadership. 除了承诺继续力挺美国工业，选举日当天，贺锦丽在 X 平台发文催票，强调投票是出于对国家的热爱，让别人听到你的声音。而对于民主党有没有信心拿下宾州，副总统候选人华兹这么说：“We're excited about Pennsylvania. I think being here, we started it here. For me, it feels like closing the loop. We're excited about being here. We're taking that positive message, and you saw the energy in that room.” 宾州战况持续焦灼，谁能拿下就能离胜选迈进一大步。TVBS 新闻，向明正蔡一姐综合报道。事实上，宾州并非如华兹所言，他全部呢票归川普阵营了。我想请教一下李家忠所长，提到移民哦，美国这次选举是非常少见的，就是很多完全没有投票权的人，外国人，那么影响了这一次贺锦丽的败选。 拜登是到今年6月才提案国会要求修法加强边境管制。虽然呢，川普要求那时候就掌众院多数的共和党议员去阻挠法案，不要通过，好凸显民主党执政的无能。最终收割边境移民问题变成选票的还是川普。在这个议题上，虽然贺锦丽一直不断的去解释这个复杂曲折的过程，说阻挡管制边境移民的是川普，但选民并不买单。 对，一定是不买单哈，因为这选民的这个既有印象是非常非常的深。但事实上，移民议题刚刚已经有讲到过，是在2016年，当时川普第一次参选的时候就主打移民议题，所以在他2017年就任之后，其他的管制措施就比较严格。所以有趣的地方是，当2020年啊，拜登要挑战川普的时候，其实他也在攻击川普的移民政策，尤其当选之后也说，川普政策是过度不人道的，让鼓漏分离，让这些家庭被拆散。 拆散在边界的两方，所以假设他执政之后，一定会矫正这样的措施。但是这4年下去，其实美国老百姓的感觉是非常非常的深啊，因为怎么说？我记得在前一两年的时候，有些边境州的这个共和党执政的这个州长，他也很故意啊，就把境内的这些所谓的非法移民，用包机丢包，或是租用卡车丢到民主党执政的这个州。 或是大城市里面去，包括纽约，所以意思是说，你们口口声声讲的这么的道德高尚。
但是你是不是假面的人道主义？如果面对到你的时候如何处理？所以包括像纽约这样的都市要花很多的经费去处理这些从别州过来的移民。那第三个是哈，因为这些移民基本上就是川普所谓的这个边界不设防，好，有点是如入无人之境。所以他的意思是说，他也在诉求老百姓的一般的直观呢、啊，就是这些移民其实并不是战火下的那些躲避灾难的难民和越过边界非常的可怜，而是主要是经济上的移民。而经济移民当然是有他们在追求他们更好的未来跟生活，可是对于美国人来说，对于缴税的这些纳税人来说，那要负担的这些风险跟成本非常非常大，为何要把这些风险转嫁到一般美国纳税人身上？所以这个诉求我觉得在这次选战里面是非常有力的，而且穿透力非常非常强。贺锦丽和拜登如何去做解释，说这个法案在国会面被阻挡，但选民不会想这么复杂。对选民来说，其实简单事情简单讲，太复杂的一些理由来龙去脉，其实没有任何的效果。当我们提到边境非法移民，我们有一个认知，就是大家从很久以来提到美国社会的特质，说是大熔炉。贺锦丽这次以多元族裔的身份参选美国总统，我要请教的是，黄奎波老师，但是他没有办法像奥巴马那样子重写美国历史，在族裔族群的选票上面怎么样看这一次凝聚起来支持贺锦丽，支持一个多元美国的进步价值，开票出来完全不如想象中那么理想那么强。这个是个很复杂的问题啊，因为刚才您讲到的是从族裔的角度，甚至从这个文化认同的角度去支持一个候选人，但是呢投票有时候像我们刚刚前面讲到，包括像经济堕胎或者是健保或者是移民，太多太多问题，每个人他可能觉得说这个问题对我最重要，谁讲法跟我想法一致我就投他了，你是不是跟我同一个族群同一个文化，我可能不是那么在乎。所以贺锦丽呢，他的背景当然他的父亲牙买加裔的黑人，那所以他是拉美，然后有点黑人背景，母亲又是印度裔。很快的我们可以看一下啊、哦，先从这个印度裔他母亲这边来讲好了。其实贺锦丽目前他这个有个印度裔的社群的这个单位调查，可能只有六成的印度裔说我会投给贺锦丽。哦，那这个六成里面呢，比上次说投给拜登的还少了大概4%-5%。不过这不是那么精确的统计，一个比较相对有公信力的是美联社。美联社调查的是第一个在拉美族裔，因为牙买加是拉美来的嘛，加勒比海。拉美族裔里面呢，他现在只有50%+投给贺锦丽，当然去年就是四年前拜登大概拿了60%，差不了太多，误差范围内。可最麻烦是黑人，就是非裔非洲裔这一块。非洲裔呢，其实在贺锦丽目前美联社说他大概只拿到80%左右的选票，拜登拿多少？拜登四年前拿到90%。所以这些当然都是美国的少数民族，但是呢，每一个支持贺锦丽的跟四年比，民主党全部都衰退。所以我只能说，这文化跟族裔的认同很重要。可是牛肉在哪里？对我选民真正在意的议题，你的立场是什么？可能会更重要。广告之后，我们再来看一下持续不断在进行的以哈战争，而以色列在选前的最后半个月，他对于加萨的攻击、空袭和杀戮并没有停止，这怎么样冲击到了贺锦丽的得票？马上回来。我们分析了贺锦丽为什么会输哦，而且呢，并不是些微的差距。到目前为止，我想请教一下，翁吕中老师啊，我们刚刚看到了边境移民的这一个议题，那么也看到了他原来的这个多元族裔选票的这样一个凝聚力，并没有强大到能够完全支撑他继续待在白宫。还有一个就是以色列，他是美国的坚定盟友。拜登在执政上对于以哈战争呢，一直始终的坚定支持以色列。那但是2024年全美的学潮在上半年哦，这个一直是挺巴反以，下半年以色列在加萨走廊的空袭从来没有停止过，这怎么样冲击了原来大家认为属于贺锦丽的年轻选票？是的，其实通常来说呢，所谓的国际政治或者是外交事务并不会影响到国内的选举，但是今年不一样的地方在于它涉入到的是犹太族裔所力挺的以色列。而在美国民主党长期以来跟犹太族裔其实关系是很好的，也跟以色列的关系是很好，但是在以色列针对所谓的以巴冲突上面呢，很多的民主党的支持者，也就是年轻的学生，他们站在的角度是比较同情巴勒斯坦人，尤其是以巴冲突当中巴勒斯坦的死伤非
非常的惨重。贺锦丽虽然嘴巴上面一直都在强调说一定要想尽办法的来帮助这些死伤的巴勒斯坦人，可是考量到犹太族裔的选票跟钞票，导致呢他在纳坦雅胡访问美国的时候虽然没有在国会见他，但是还是私下的见面，造成的年轻世代的学生觉得你讲是讲说要支持巴勒斯坦，可是实际上却没有办法对以色列采取强势的行动，落差之间就让年轻世代觉得就算不会去支持川普，但是恐怕也会待在家不投票，这严重的影响了贺锦丽在年轻世代选民的支持度跟这种信赖感。是欧老师，如果我们跟川普呢，他在以哈战争的这个议题上，川普的这个选边，我们是不是可以说贺锦丽其实是左支右绌，他既没有讨到阿拉伯裔族群的好，他同时也失去了在美国庞大的犹太裔选民的支持。川普的是不是跟观众分析一下？确实是这样。我们要了解的是川普所支持，川普背后的支持群众包括了共和党的保守派的选民，基本上他们就是力挺以色列，所以川普在一开始的立场就站得非常的清楚，而且川普在盘算之后他也非常清楚的知道进步派的大学生们大概在川普的这个支持者当中比例是比较少的，所以川普知道哪些要哪取舍之间，川普很清楚的知道我要顾好我的基本盘，有没有能够增加更多的选票，对他来说至少在这个问题上他先把基本盘顾好，确实而且也帮助他得到了来自犹太族裔的竞选经费的支撑，所以对于贺锦丽来说反而把他的基本的这个支持者年轻世代流失掉，但是又没有办法真正的让以色列就是所谓的犹太族裔对民主党对贺锦丽感到放心。好，我们来看一下这次的选举啊，在各种复杂因素交错冲击下面，特别川普呢还曾经有遇刺的意外，使得在今天投开票的时候气氛非常紧张，而且也发生干扰事件。乔治亚州至少两间投票所传出炸弹威胁，警方赶到现场之后还好是虚惊。网络上流传了假的影片，一段呢是要选民远程投票。美国联邦调查局指控这些扰乱美国选举进程的幕后黑手是来自俄罗斯。临近投开票最后关头，摇摆州之一的乔治亚富尔顿郡一间投票所传出炸弹威胁。富尔顿郡身为乔治亚人口最多的地区之一，是大选兵家必争之地，至少两个投票所受到炸弹威胁，一度疏散。When officers arrived on scene, they spoke with polling officials and discovered that there was nothing suspicious that was going on. 待警方查证后，发现只是虚惊一场。投票所短暂关闭三十分钟后重新开放。针对这几起选前炸弹危机 ，FBI 认为幕后黑手可能就是俄罗斯。They identified the source and it was from Russia. 不过目前俄罗斯驻美大使馆并未给出回应，而选前48小时，网上出现不少选举假影片，其中一支还跟贺锦丽的老公任德龙有关联。They want to undermine American confidence in our elections and trust in democracy. Partisan discord. They want to pit Americans against each other. 还有两段声称出自 FBI 的影片，一则是要选民远程投票，另一则则指控有两所监狱的囚犯投票受到操控。And so we've grown our response, and we have best practices. So after every election.We look at it. We do an after action. FBI 出面打假，称这些都是谣言，目的是要扰乱美选进程。不过，选前攻击事件不止如此。华盛顿和奥勒冈州投票箱上周遭人纵火，烧毁数百张选票。Today, the State Emergency Operations Center is also watching all the fires. More than 100 are still burning throughout the state. 执法部门人员表示，遭烧毁的投票箱里放着纸条，写有“解放加萨”和“巴勒斯坦”。调查人员也确认是否是亲巴勒斯坦分子所为。特别新闻总报道。好，刚刚下班的观众朋友呢，知道。川普呢入主白宫肯定，那么在摇摆州的大胜是最主要奠定他胜机的原因。摇摆州美国飓风的两灾区之一的北卡罗来纳州，川普在摇摆七州当中，在这一州首先告捷，后来乔治亚也入袋。我们要请教黄奎博老师啊，究竟川普获胜反映了美国人对于民主党执政不利哪些严重的深沉的反感？首先我们会看到，就是在这些比较不是靠高科技或者靠教育拔尖的这些州，他们当然最在乎的就是为什么我的收入跟旁边比起来就是不行，而且我的生活花费越来越高，我的房价也越来越高。那这些
因为拜登四年的执政，而且数字确实是往上走，所以我觉得贺锦丽他这一次等于是概括了承受民主党他执政目前看到的包袱。那另外呢，在北卡这个地方，我们也可以很明确的知道，就是因为它是一个很多地方都是农业，它主要的两大块，一个是在莱利，一个是在夏洛特维尔，所以呢，他们那两个城市的民主党占点优势，但是其他我们用一句大家或许听过的话，就是又是一个像我们刚刚一开始讲的宾州的状况，乡村包围中央或地方包围中央啊，地方包围城市，所以民主党它的优势在北卡没有办法展现出来，再加上一些经济的问题，然后再加上一些包括移民的问题、健保的问题，甚至我们在看到北卡还有一个很明显的，就是说它的整个基础建设也是需要大幅的翻新，不能只靠它那几个都会区在撑场面了。所以我觉得民主党它这只是一个缩影，这是一个缩影。所以在很多原本的红州，民主党也不可能翻过来，就是因为其实民主党它在那个这些红州的这些执政的所谓它的这个失利的着力的状况，还有他整个在吸引红州选民，我觉得民主党他并没有下太多的心力，他觉得还是以加州、纽约这些大州赢了，然后再把几个摇摆州铁锈带的拿过来，或许他就稳了，但事实看起来并不是这样子。我们进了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在美选投票日这一天，各州状况很多，密苏里州下雨大淹水，道路封闭影响投票，密西根州下起小雨，不过选民呢非常踊跃，除了天气之外，宾州呢投票机发生故障，密尔瓦基投票箱忘记密封要重新计票，维吉尼亚州还有11人因为工作人员误导投错票箱。密西根大急流城投票所外下起小雨，选民冒着雨也要投下手中神圣一票。I voted for Kamala Harris. Today I voted for Donald Trump. And I really disagree with all of his policies. 身为摇摆州之一的密西根州，选民认为这次选举意义重大，投票站外排起长长人龙。密苏里州投票当天则下起大雨，水几乎淹过半个车身，部分道路紧急封闭影响投票，甚至传出有一人因此死亡。而纽泽西州投票当天晴空万里，空拍画面下大排长龙，选民一路排到林中小路，多位好莱坞影星纷纷表示已经完成投票，包括珍妮佛·安妮·休斯顿、莱恩·雷诺斯都大方晒出投票贴纸。不过重要的投票日当天却状况百出，宾州传出有投票机故障，选务人员忙着处理机器，密尔瓦基甚至出现投票箱没有密封，必须重新计票。13 machines. Their machines are being reset to zero, and they will rerun all of the ballots that they previously ran after it has been reset. 维吉尼亚州更有11人因为投票所工作人员误导而投错票。TVBS 新闻早报道。而今年的美国大选有多达800万的手投族，就是刚刚我们在场学者分析的年轻族群，他们很关注候选人的其实是经济政策。而这些年轻选民受到泰勒斯效应的影响，成为民主党的年轻票，但有没有多到足以支持贺锦丽进白宫呢？结果看起来没有。有一个移民美国6年的中国大陆学生，尽管拿到美国的公民身份，但是他被取消了投票资格，也是在年轻族群手投族里面的一个话题。我们在进入了1900 Focus 全球新闻时候，继续来看这次选举结果的分析。